它加到 F 其实都还可以再加，只是 F 大概是一个安全值。对，就是倒的时候它不会溢出来，所以就到 F 就好了。贵煮酒，我要开箱它。OK。有礼貌。敲我没有开瓶器，怎么办？要叫他们带开瓶器。怎么办？我想办法，我想一下。这样。然后外面是洗手台，还有一台饮水机。对，还有一台饮水机。营主说只有这一台，所以如果人多的时候，就是建议还是要自备水比较好哦。厕所很新，然后有坐式的，然后提供卫生纸。对，厕所超干净的。对啊，很干净哎。然后淋浴设备，但没有提供洗发精跟沐浴要自备。这个要在最下面啊。对对对，对，这个先弄，这个先弄。所以这个是可以吃的。这样吗？鸭子。
当当。那你水果没有把它榨成汁子，用这样泡着会入味吗？那我等一下，那我等一下。好，知道。对啊，就是这个感觉，他会刚刚停住。今天要来玩一下那个游戏交换颜色是吗？游戏颜色交换的游戏。饼干哦，饼干颜色，然后如果零食一样的人就要喝一杯，撞食物的人要喝一杯。你这什么意思？所以第一个颜色是什么？蓝色。1、2、3。没有啊？哎，没撞哎！全部蓝色，你自己拿着，拿去了。好，1、2、3。哎，又没有撞哎！洗年奶怎么了？洗年奶很好吃，怎么了吗？这才是最棒，等下就可以。洗年奶，这我自己买的。下面也是粉红色。2、3。2、3。那局是我选，你不能这样。你当初自己选这个，你找到哪里？这边有人在作弊，有人在作弊。要黑色的呢？是我的啦。不一样。不要作弊，我跟你说，松露这个是我的。全黑那边最帅。对啊，好帅。真的。拿几颗？几颗？